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单元。今天为大家邀请到来宾是新竹台大医院新竹分院的医师陈诗宇陈医师来到我们的现场，来欢迎医师。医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今天呢非常的难得能够请到医师来到我们的现场。那医师呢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医疗的相关议题呢是有关于肺阻塞。那当然一开始呢就要请医师就您的专业跟我们电视机前面的所有观众朋友来说明一下什么叫做肺阻塞，它是一个什么样的症状？好，那我想如果直接讲病可能会比较没有那么有感觉，那我不如讲一下我最近遇到的一个病人好了。好，那个病人那个伯伯啊，他走进来，他跟我说，一皱头醉耶。好，进来的时候他就是干嘛讲，心肝头才会干嘛扎扎。哦，扎扎。对，走路会喘啊呢。好，而且常常拢有痰。好，他有提到说，其实他抽烟其实已经抽很久了，这样子。只是说最近这个越来越严重，那他会觉得说生活很不舒服这样子，所以就会来我们这边。好，所以像譬如说他觉得胸口闷闷的，然后闷闷的没有办法呼吸，那走路会喘，大概就是这样的症状，对不对？对。所以医师是要借由这样的例子来告诉大家说，如果说出现了这样的症状，就有可能是肺阻塞的情形吗？对，当然可能还是有一些其他的疾病会有类似的症状，不过这一群病人常常他的这些症状很慢性，也很久。其实因为他们常常抽烟，我们都知道抽烟的人常常都会有烟咳嘛，对不对？那所以他们会觉得，平常好像没事就一直忍着，但等到不行的时候，可能突然之间就很急就住院了，那甚至呢，就那个被插管了这样，所以这个病其实蛮重要的这样。好，所以像他蛮聪明的，他知道身体不舒服了，就要到医院去看医生。那如果说他因为这样的状况，或者是肺阻塞的病人因为这样的状况去看医生的话，他应该是要看哪一科才对啊？基本上我们会建议可以来看胸腔科。胸腔科。当然，如果还不是很有概念，看个家医科也是可以，因为其实家医科医师也可以帮忙做个评估。好，然后刚刚你在上一题的这个答案里面有稍微告诉大家，就是抽烟的病人，然后就是常常接触这个，譬如说做水泥的相关的我们的伙伴们，比较容易是这类族群，这类的这个高风险族群。那还有其他什么样的族群或者是什么样的朋友，他是比较容易有这个肺阻塞的状况？主持人问的超好的，原因是因为其实的确肺阻塞的原因不会只有一个啦。当然，在我们台湾最常见就是抽烟。那其实我们还有其他的可能原因，比如说包括反复一直在肺炎一直在呼吸道感染，但是常常也都没有治疗好的病人。那或者是呢，我们可能刚出生的时候从小肺部状况就不是很好，有一些先天性肺疾的病人。那当然我们都知道现在有 PM2.5嘛，我们空污其实越来越严重，所以其实这些环境当中的这些污染呢，也有可能会是我们肺阻塞的元凶，这样子。好，然后刚刚你也有跟大家提到说，就是第一个来的这个做泥水的工人，他可能就会有胸闷这样的状况，然后呼吸走路会喘。那除此之外，肺阻塞的病人他还会用什么样的症状出现在临床上面？那如果说我们一般人在日常生活当中，怎么样能够去警觉到自己说，我也有可能是肺阻塞的状况？好，那主持人这个问题也非常好。其实我们肺阻塞有几个方向可以让民众自己去做筛检。首先第一个，当然因为我们台湾最常见就是抽烟，所以比如说烟龄有10年、20年以上，而且我们病人常常都会跟我们讲说那个我当兵的时候就在抽了啦。如果抽有这种10年、20年以上，常常都会有这种烟咳的这种状况，病人就要小心。那再来就是常常有肺痰，常常肺痰的这些人呢，这些痰常常都怎么治都治不好，跨尾鹤。那这也有可能是那个就是他也有可能有这个病。是。那再来呢，其实这个病有一个蛮大的特色，就是病人他有时候常会抱怨肺部会有咻咻咻的声音，就这样这种声音跑出来。尤其呢，甚至有时候严重的话呢，他可能坐着就会有这种声音产生，或者是爬楼梯爬到后面有这种声音产生。那如果有这些状况呢，基本上也要小心，会不会其实就是有我们讲的肺阻塞的那个可能性。
当然我们有一些其实跟家族有关系啦，所以其实家庭的病史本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那再来就我们刚刚提到的职业史啊、环境的暴露啊等等啊，这些也都是我们必须要去注意的。那到了我们医院之后，通常会给予什么样的诊断来确定他到底是不是肺阻塞的病人？对，通常我们遇到这个状况的话，我们会帮病人排肺功能。那有时候呢，我们视情形也会照个 X 光。那我们一般来讲，我们会这样讲，就是 X 光是看结构，那肺功能呢，就是看我们肺的还有气管运作的功能。因为老实说，这个肺阻塞就是比较白话讲，就是它气吐不干净。所以其实气管的健康度就很重要。这个就要靠我们的肺功能啊。肺功能怎么做呢？就是我们会给病人吸一个咬口气，那让病人深吸气深吐气我们去看他在吸气吐气中间的落差，我们去了解他肺功能的状况，这样子。好，那医师边跟我们说明的时候，我们这个荧光幕上面还有出现这个简报的说明，然后上面有一个叫做急性恶化，所以我们的肺阻塞也有可能会有急性突然出现的状况吗？对，其实基本上这个病是一个很长期、很慢性的病，但是为什么我们觉得它很重要？原因就是因为就像我刚刚有提到的，如果它突然之间恶化了，那我们所谓定义恶化，意思就是痰突然变得很多，突然喘不过气来，那甚至突然有一些感冒的症状，因为常常这个急性恶化跟一些病毒感染是有关系的。那这时候呢，病人可能会突然之间会觉得完全受不了。那我们平常临床上所观察到的状况，就是这些病人有可能会突然之间就必须要插管啊，必须要给很强的抗生素啊或类固醇啊，才有办法把症状压下来。那这就是我们讲的急性恶化。急性好，那如果说回归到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比较属于慢性的肺阻塞的话，如果不理它，不去治疗它，会怎么样？对，这个非常好的问题，因为如果我们都不理它的话，其实病人在每一次的小小的发作中间，他的肺功能会慢慢变差，所以迟早他会遇到急性恶化这个问题。那甚至呢，等到他年岁在更增长的时候，他生活品质可能会非常的不好。那甚至呢，我们研究也有发现到，长期慢慢的发炎呢，有可能跟肺癌有关系。也就是这群病人其实他肺癌的机会相较于平常的病人来讲比较高的这样，所以如果都不理他，最终我们可能面临到的一样就是可能会常住院来急诊，甚至会面临死亡这样。好，那最后是不是可以请陈医师利用最后的时间来跟我们做最后的提醒，或者是说我可能有什么问题没有问到，也请您就是跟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做最后的提醒。OK， 好，那肺阻塞基本上这个病是可以被发现的。那它在台湾其实最常见就是跟抽烟有关系，好，所以我们还是建议呢，我们有抽烟的朋友呢，就尽早戒烟。那另外一点呢，就是我刚刚有提到的，比如说胸闷或喘，或者是痰变多，常常不会好的话，那也建议来我们胸腔科的门诊寻求协助，因为这个病呢基本上是可以被治疗。那现在呢也有非常多很好的药物呢，可以帮病患呢，可以帮大家好好的做控制，这样。好。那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陈医师特别来到我们的现场，跟大家分享了有关于肺阻塞的一些相关的医疗讯息，也提供给电视机前面的所有观众朋友来参考。再次谢谢陈医师，谢谢您，谢谢。好，那今天的单元呢，我们就先到这里告一个段落，更多的医疗讯息，我们就等待下次见。